这是人与机器的终极融合，一次革新正在悄然进行，有人飞机正在被无人机替代，我们是否正在迈向电影《终结者》变成现实的时代？一个机器可以独立飞行、思考，甚至杀戮的时代。军事科技为您揭开无人机技术的神秘面纱。也许你家里现在就有这样一台无人机，你有想过吗？如果有一天它可以不需要遥控器进行自主飞行，那么会发生什么呢？你再来想一想，如果有一天它不仅可以自主飞行，还可以小到像现在任何移动设备一样，那么又会发生什么呢？我们再来看一下，比如这样，这是3英尺长的乌鸦，小到可以装进士兵的背包里，是世界上运用最广的侦察无人机。这是哨兵隐身无人机，在刺杀本拉登的行动中提供了关键情报。这是捕食者攻击机，自从2001年以来已经进行了数千次的任务。而这个是一只巨大的全球鹰，可以滞空侦察长达35个小时。这些无人机曾经帮助消灭了高达70%的基地高层领导。面对如此高效的无人机，专家预测，未来10年将会有近1/3的有人机会被无人机取代。那么，真的会这样吗？其实从大的趋势来讲，这是肯定的，因为现在无人机的发展非常快。那么它原来的话一直执行的主要是一种作战保障任务，但是随着近几年随着人工智能的不断发展，随着无人机其他技术的不断的成熟，那么新的趋势出现了，就是它的自主能力越来越强，而且它在空中的话，它有很多有人机难以这个替代的一些优势，包括它的机动性更强，包括它的突防能力更强，所以在这种情况下，那么原来的从作战保障逐渐的已经像一个无人作战飞机在过渡。你包括像美国的 X-7B 啊这样一个原型机，包括俄罗斯的猎人 B， 包括英国的雷神，包括法国的神经元等等，这样一些无人机呢，它都已经属于无人作战飞机的范畴。那么现在世上只剩下最后一关，就是无人战斗机。我们正在进入一个新的时代，即使是最先进飞机的霸权也正在遭受挑战。工程师们正在让飞行员脱离机舱。2001年阿富汗战争，空袭，然后地面部队很快跟进，但同时还派出新秘密武器——捕食者。捕食者长8.22米，翼展14.8米，载重1020公斤。和一辆皮卡差不多重，最高飞行速度每小时134英里，它的4缸引擎烧的油比战斗机引擎少300倍。除了扮演侦察角色之外，它还可以发射2枚地狱火导弹，在需要的时候可以把它们打成包送过去，塞进箱子里，然后盖上盖，把它放进 C-130 或者更大的飞机，就可以让它在世界各地飞行。但这仅仅是变革的开始。2001年的10月份，在阿富汗战争打响之后，那么在10月19号，无人机就第一次发射了浴火式导弹，那么摧毁了塔利班的坦克。那么11月15号那次攻击可以说更为著名。当时应该说是捕食者无人机发现了一个这个阿富汗，那么应该算是基地组织的这样一个车队。那么当这个车队停止之后，然后呢，他就召唤后面的 F-15 战斗机进行攻击，而且这一次，那么捕食者无人机也参与了战斗。当然，他打的主要是
地面的那些汽车啊等等那些目标，但同时捕食者也存在致命弱点，例如体积比较大，被发现的几率较高，操作复杂，非常依赖地面控制等，这与捕食者匆忙从概念直接转为实装有很大关系。在战斗机上，飞行员的生命维持装置和弹射系统加起来和捕食者一样重，而无人机则用卫星控制系统代替了座舱。 这就是这架飞机的大脑。捕食者能在地球的另一面进行可靠的控制和监控。当捕食者飞出视线时，它可以连到一个 KU 波段卫星系统。卫星收到地面监控站的信息，并将其转发到飞机上。这时，当捕食者将视频或者照片传回卫星系统。 然后图像传回监控站，让控制人员做出反应。卫星控制可以让捕食者在世界各地进行扫视，参与一些接近基地的任务和一些与作战无关的任务。捕食者是由两个操作员进行操作的，一个主要负责无人机的飞行工作，一个主要负责武器操作系统。 操作员使用的操作杆以及整个屏幕的显示和战斗机上面的布局非常相似，唯独不同的是，操作员是在地面上进行操作的，甚至离任务发生地隔了半个地球的距离。2001年，在阿富汗，捕食者在恐怖分子奥马尔20000英尺的上空盘旋，千里之外，飞行员和传感操作员开始倒计时。 地狱火导弹打中奥马尔的髓丛，虽然奥马尔本人逃脱，但这是无人机第一次实战使用地狱火导弹。单架飞机能够实时的发现、跟踪并消灭这些目标，这种效率是对战争的一次革命。而地狱火导弹能够精确制导，主要依靠多普瞄准系统，这是所有捕食者任务的中心。 它的工作原理是，捕食者用激光或红外光束瞄准，使用近击鼻的 MTS 球，光束射到目标上并产生脉冲，吸引位于地狱火导弹末端的激光探测头。捕食者使用光束计算轨迹和距离，这样就可以达到很高的精度。据不完全统计。 自1996年以来，至少有50多架捕食者因各种故障原因发生坠毁，占服役总量的1/6到1/7。虽然事故没有造成人员伤亡，但由于无人机不仅携带了大量情报数据，而且飞机的零部件也是不能外传的秘密，无人机坠毁无形中增加了美军机密外泄的风险。由于实际操作时风险很高，于是他们采用了视频模拟。 由 Xbox 游戏主机手柄操控，不像战斗机飞行员，至少要训练2年。远程操控员学习飞行无人机的时间只需要不到1年。那训练周期缩短之后，一个是大幅度的降低了训练成本，另外一个呢，就是他在战争当中，如果这支军队啊被击溃了、被打败了，他恢复起来速度应该说非常的快，因为他训练周期非常短，所以说他在短期之内。 就可以重新塑造一支新的军队。当进行任务时，远程操控员会在地面的小型活动房屋内工作，他们通过卫星控制捕食者。这种传输使得人离开座舱，使得在地球任何地方操控飞机成为可能。这种小型活动房屋，它很挤，大小和海运集装箱差不多。 但它转换地面站到其他地方只需要2到3小时。操控员投入实战之后，除了行动在地球的另一半以外，一切都让人感到非常真实，甚至在真实空袭中，无人机操控员看到的比有人飞机飞行员更多。二战期间。 通常需要耗时数月来搜集各种情报，不管是来自空中的还是地面的，都要加以分析，并决定要打击哪些目标，然后动用数百架飞机以及数千枚炸弹来打击几个月前情报中的目标。而现在。
在这样一台无人机，一架无人机就具有全部功能。它们可以在几分钟内完成发现、锁定、结束的循环。 它可以长期的，那么盯着一个目标，不停的对它进行监视、跟踪、定位，最后呢实施打击。你包括在2015年，那么美军对基地组织在伊拉克的一个头目叫扎卡维实施打击的时候，看起来似乎是那么 F-16 战斗机发射了导弹，那么打死了扎卡维。这个仅仅只花了6分钟，但实际上为了跟踪、为了发现、为了定位它。 那么，无人机对它实施了6000个小时的跟踪和监视。在 GPS 出现之前，无人机的运用是有限的。由于自动飞行和导航系统过于原始，在20世纪60和70年代间，机经常坠毁。20世纪80年代，随着全球卫星定位系统、卫星通讯系统。 远距离数据传输功能、数控飞行系统、小型计算机和复合型材料等一系列的新技术的出现，现代无人机的雏形也初见了端倪。1991年2月的沙漠风暴行动中，美军为寻找伊拉克导弹基地做准备，使用了崭新的无人机"先锋者"。 先锋者是由以色列发明的简单、便宜、易操作的无人机，用来侦察叙利亚雷达站。美国海军很快与以色列签约购买，并很快发展成合作，由此成为"AQ-2先锋者"。冷战期间，当两大军事集团对峙时，无人机可以被用来侦察而不是攻击。 然而，在911事件之后，美国开始打击个体目标，所以武装无人机开始变得有意义。从目前发展的程度来看，无人机在朝着一个自主化的方向不断的发展、不断的推进。在刚开始的这段时间里，它的智能化水平还比较低，自主能力也比较弱。 所以需要人进行操作。那么现阶段的无人机真的可以实现零伤亡吗？美国宣称，无人机消灭了很多基地组织领导，只造成有限的平民伤亡，但造成平民伤亡的这个事实仍难以掩盖。这种伤亡呢，可能有几个方面的原因，一个是技术层面的原因，你比如说情报错了，你比如说地图出现了问题。 你比如说，无人机操纵员，他在操纵的时候发现目标的时候，他当时辨认的并不是很清楚，这也是很大一个原因。因为我们知道，无人机的打击的目标啊，很多时候都是一些运动目标，都是一些对时间非常敏感的目标。那么对这些目标的话，有时候你可能没有时间对它进行一个全面的确认，所以在比较仓促的时候，可能就发起了攻击。 无人机可以精确打击目标，但他们的视觉传感器有局限，可能会使操作员犯错。当操控员放大观察细节时，操控员就会丢失边缘画面。这个独立的小光电传感器一般只能看到地面上一小块区域，即使在20000英尺的高度。操控员对环境的感知能力有限，当他们放大镜头时，他们有时丢失了地面上的关键细节。 工程师们现在正在研制一种新的摄像头，可以比以前看到的更多，看得更详细。但同时，无人机在其他一些方面仍处于弱势。美国的大型无人机仍然比有人飞机坠毁率更高。价值1亿美元的全球鹰和U-2有人侦察机相比，坠毁率差不多高3倍。 尽管无人机坠毁时不会损失飞行员，但仍然会带来新的问题。你一方面你在发展就是如何攻击无人机，进行电子干扰，进行这样一个接管的这样一些技术。同时呢，我也在发展这种抗干扰这种能力。
种抗感染的能力，那么其实许多国家发展的还是不错的，他们都有一些大的进步。无人机武装在不断的发展新技术，比如像带螺旋桨的小型杀伤性无人机弹簧刀。弹簧刀管射、机翼、尾翼和螺旋桨都会被弹簧展开，这就是为什么它被称为弹簧刀。当操控员通过显示屏发现目标后，他会给弹簧刀下一个指令，可以让弹簧刀冲向那个目标，在接触时引爆自己的装药。弹簧刀的航行侦察距离很短，并没有太大的侦察作用，仅仅是一款小型杀伤性无人机。未来这种攻击型无人机是否能够实现完全的自主化呢？自主能力特别是对于无人机来讲的话，难度是非常大的。它跟人不一样，人的话你经过反复的训练之后它可以起来，无人机的话它全是靠这种电脑进行操作，然后实行这种自主的起飞。X-47B 是由电脑操控的无尾翼喷气式无人驾驶飞机。2013年，它从航空母舰上起飞，触舰复飞，然后降落。2014年，实现了和超级大黄蜂 F-18 战斗机的编队飞行。那么在2015年的时候，又实现了空中的加油。你像这个 X-7B， 它在自主性上就实现了一个比较高的程度，就可以实现自主起飞、自主飞行、自主降落，甚至于自主规划路线。而在飞行的过程当中，你想改变它的飞行路径，你想改变它的作战任务的话，那么只需要点点鼠标，然后呢用键盘给它指明方向、指明位置、指明任务，这样就可以。所以说应该说它实现了一个质的飞跃。而且与 F-16 战斗机相比， F-16 设计寿命是8000个小时，而它真正用于战斗任务的仅仅只占到了400个小时，也就是占飞行寿命的5%左右。而 X-7B 它的设计寿命大概是4000到5000个小时，但实际上它的使用时间可以达到2500个小时。虽然战术性能上跟 F-16 相比有点差距，但是能够实现它50%以上的功能。而且在这种情况下，它的使用费用仅仅只有 F-16 的1/12。X-7B 始终是一款实验性机型，离真正使用的飞机还有一段距离，更多的技术问题需要得到解决。特别是未来是否真的可以实现有人机和无人机的协同飞行？但是对无人机来讲的话，难度是非常大的。为什么这么讲？原来在越南战场的时候，那么只要美军的无人机一发射，那么美军的有人驾驶飞机，特别是它的有人驾驶的这种直升机等等，就赶快降落，因为他们非常害怕这些无人机。这个无人机它的操控就是说，它经常会飞着飞着就不知道飞哪儿去了，所以说当时呢，就是它的性能呢，所以说是比较弱的。那么事实上，包括你在进入21世纪之后，不管是阿富汗战争，还是这样一个伊拉克战争，在战争期间也面临同样的问题，实际上也是要给在特别是它的前期，对无人机要划出一定的空域供它进行飞行，和有人驾驶飞机它是相对要避开进行飞行的。那么现在无人机都开始跟有人驾驶飞机能够协同编队飞行，所以说它是一种质的飞跃。这非常像当年机械化部队第一次得到运用的情景。最初有很多骑兵，只有一些卡车和坦克，然后随着时间的流逝，你会看到变化在一点一点的发生。我们可能会看到同样的事情。
知道，就是对无人机的这种控制的话，三种方式，一种叫人在回路当中，无人机要做什么，那么由我人来进行决定，啊，所以说这个就叫人在回路当中。还有一种方式叫人在回路之上，人在回路之上其实是一种监控模式，就是无人机你在大多数时候呢来做你的动作就是了，按照原来的预定计划来进行实施就行了。那么在我需要的时候，我认为我需要介入，哎，做一些任务的调整，做一些这个打击的这种决策的时候，那么我人就会介入，这个呢就叫人在回路之上。那么还有一种完全的自主叫做人在回路之外，就是你彻底的摆，就是无人机的这种它的这种飞行也好，它的这种执行作战任务也好，完全的摆脱了人，人在整个回路之外，所有的决策那么无人机自己就可以进行，包括我确定目标，发现目标之后确定目标，对这个目标采取什么样的打击方式，那么这是一种就是最为高级，但是目前各个国家都不建议采用的一种方式。因为从程序设计来讲的话，实现这一点，那么可以说这种可能性越来越大，也不是一个难度特别高的事情。但是主要是从这种战争法国际伦理这个角度来讲的话，那么显然不能实现这一点。因为如果你采取了这种方式的话，无人机，那么如果误伤了平民，那么这个账到底应该算在谁身上？应该怎么样来追究责任？因为你不知道到底是这个飞机制造方产生的原因，是因为程序出错出的问题，还是因为这个操控者所产生的问题？所以说没有办法去追究责任。所以从目前角度来讲的话，尽管从技术上可以实现这种完全的自主打击啊，自主操控，但在实践当中，往往呢人仍然在其中要发挥一个关键性的作用，特别是在打击的时候，到底要不要采取打击啊，往往是由人类的操控员发出指令。如果无人机要完全取代有人飞机，并开始自己做决定，那么对未知情况的反应可能会是最后一道障碍。目前，全球鹰、影子、猎人、乌鸦、收割者、K-MAX 直升机这些无人机的数量每年都在增长。载人驾驶飞机能做的事情，无人机也能完成。几年内，他们能做到的事情是我们之前从未想到的。下一步可能是一大步，越来越多的全自动武装无人机的使用，但它其实实现起来还很遥远，因为很多技术需要得到解决。未来无人机将一代代变得更快、更强、更聪明。